献宝。那个战俘是女人。王命你即刻换上女装，去南城门。这就是你们新想出来侮辱我的法子？让你穿你就穿，哪儿那么多话呢？王叔，你尽管拖延，拖延1刻，杀俘10人。你敢！3刻未到南城门，所有战俘全部处死。 漂亮，比昨日漂亮。你要将我送给他？怎么可能？你和那些战俘都是本王的人，来，随本王下去。安可，我们左部找的是杀害老王的仇人方海市。如果你以为找一个女人出来就能了事，恐怕会让你失望的。本王说过，本王不认识什么方海市、袁海市的。但是，如若你要找的是与本王比武又巧胜本王的人，那么本王已经将他带到了你的面前。这是本王的新宠。 来，弟弟，让左王好好瞧瞧你。我倒是很好奇，是什么样的女子，让安可笑得跟朵花一样？王某，你出来。 看清楚，他是不是与幽王决斗的人？没看清楚。喂，站住！走了。王。